哦，钱呐！哦，那肯定是我们家的，肯定。啊，对啊，就是这台，它一开机，它那个电就会跳。哦，这样啊，那我先检查一下哈。好。都说往事别再重提，过去就该过去，只是红颜容易老去。总是觉得刚眨眼时间就过去，物是人非蹉跎回忆。从前不怕痛的年纪，轰轰烈烈的毫不顾忌，偏爱慢慢变成吵闹着嫌弃，每次都用遗憾做了结局。那你这个空调是有条电线短路了，要把这个电线换掉啊？哦，可以啊。那你多少钱？你做吧。哦，那等一下我帮你看一下行哈。可以。再没有回头的力气。哦，老板，这根线穿到天花顶上有点难换吗？你这样子嘛，你把它这个灯拆下来，哦，然后看一下能不能从上面通一下，通过来。这样啊。对，就这个灯。那我这个灯以前是可以开。哦，那我尽量试一下哈。再去重游故地，可惜红颜容易老去。一幕一幕，这城市仿佛一场游戏。如果做回年轻人，会不会珍惜？都说往事别再重提，过去就该过去，只是红颜容易老去。总是觉得刚眨眼时间就过去，物是人非蹉跎回忆。时光如是白驹过隙，再去重游故地，可惜红颜容易老去。一幕一幕，这城市仿佛一场游戏。如果做回年轻人，会不会珍惜？都说往事亮丽啊，能不能过来一下？你一般有没有放什么东西在天花顶上？天花顶？哦，没有吧？傻了吧？谁会放在上面？那这个东西是谁的？啊，你看一下。有东西啊？哦。哎，怎么有这个呢？啊，还有这里还有钱。哦，钱呐！哦，那肯定是我们家的，肯定没有啊！傻了吧？谁会放在上面？那你不可能不是我们家会放东西在上面啊！我先放好先。是你家的啊？亮你这个空调已经修好了，那个电线帮你换了，那现在正常了。好了。哎。这是。哦，好啦。好了。那你帮我找到这么多钱啊！我去马上请你直接走。啊，不用客气啊。这样啊。